昨日上午9:40，本所接获118案，称辖内公园有一名男子情绪激动，欺负一名老人，并造成老人大腿受伤后离去。警方立即派遣警力前往，经路旁民众告知，警方该涉案男子刚刚持刀伤害一名老人，目前仍在公园内逗留。警方依照民众所指证的特征，于公园内搜寻，突然遇到犯嫌持刀靠近，民警一时闪避不及跌倒，且遭犯嫌持刀刺伤左胸。因顾及公园人多，仅使用警棍及辣椒水制止。因犯嫌情绪失控且拒捕，并与警方发生肢体拉扯。而说民警忍痛挣脱后，与支援警力将其押至逮捕。警询后，全案依杀人未遂、妨碍公务罪嫌移送地检署侦办。